如果早点发现这个小东西，我的奥迪 B 柱这里就不会有这么多划痕了。我们每次解开安全带，卡扣都会撞击 B 柱，产生异响。时间长了，硬塑料材质的 B 柱这里就满是擦不掉的划痕，而且在行驶中，副驾驶这里会一直发出难听的声音，直到这款硅胶材质的卡扣保护套出现，这个问题终于被解决了。硅胶材质柔软不变形，安装简单，像我这样直接套上去即可。装上后严丝合缝，不仅不影响卡扣的正常使用，而且无论怎样磕碰都不会产生异响和划痕。关键是非常高级好看，多色可选，一定记得给你的爱车安排一套。